秋野盲剧团从三年前开始推动与小学合作的戏剧教育课程点火计划，今年来到了卓乐国小，7月24号到26号间带领卓乐国小14名的学童一起用光影戏来演绎布农族的重要传说两个太阳，生动的表演也获得当地居民的赞赏。小朋友透过光影演出布农族的传说故事，结合布农族传统歌谣，这是卓乐国小小朋友的戏剧营，由来自东华大学的秋野盲剧团带领14位卓乐国小小朋友办理3天2夜的戏剧营队。白沙的白骨戏剧教育是全人教育的一环，戏如人生，人生如戏，希望让孩子们透过戏剧来热爱自己。戏剧营来到部落，要让孩子们演出自己的故事，说自己的文化，学到他自己是谁，从哪里来，往哪里去。那我们为什么会特地要在每一个我们去到的地方都以当地的故事作为材料，就是因为我们并不是要他们去演灰姑娘、小红帽，我们就是要他们知道他们自己部落的传说、自己的传统，然后把它做一个多样化的延伸，然后跟戏剧教育做结合。表演剧嘛，两个太阳是布农族的重要传说，讲述大地上曾经有两个太阳日夜不息，把一个婴儿变成了蜥蜴，一对布农族的父子上山与太阳理论，最后两个太阳同意将其中一个变成月亮，从此大地有了日夜。他们从山中叶的空隙间瞄准巴黎，今年剧团首次改变形式，以3天2夜的戏剧营前进花莲南区的3所小学，有东里国小、卓乐国小以及卓峰国小，让学童从光影的戏剧、面具以及道具制作、彩排到演出，体验完整的戏剧产生过程。记者高双双、卓西香采访报道。